昨天中午吃了一次肯德基啊，这个是吃肯德基啃下来的鸡骨头，没有舍得扔，在冰箱里冻了一晚上，现在打开看看冻成什么样了。哇，冻的是邦邦硬啊。今天我要用这些鸡骨头做一个鸡架泡饭，这还有半个昨天吃剩下的洋葱啊，没吃完，也一块冻起来了，邦邦硬。拿出我的破伤风之刃，先把这个洋葱切一下。哇，好硬啊，冻的。起锅烧油，洋葱搞里头，鸡骨头搞里头，这还有昨天吃的一个香蕉皮搞里头。哎呀，这个卫生纸不能吃啊，这个卫生纸挑出来。大香蕉，一条大香蕉，你的感觉真的很美妙。鸡骨头炒好了，加一碗水。鸡汤炖好了，现在把米饭搞里头。今天这个米饭蒸的不错。接下来咱们调调味儿。小酱油搞里头，老酱油搞里头，白砂糖搞里头，胡椒粉搞里头，草莓果酱来一勺，黄灯笼辣酱来一勺，老干妈豆豉来一勺，豆瓣酱来一勺，甜面酱来一勺，这个臭豆腐就不来了，太吓人了。昨天喝剩的冰红茶搞里头，十三香搞里头，哎呀，这一袋又没了，充分搅拌一下。哇，闻上去好香啊，哟，鸡骨头又想逃跑。鸡骨头泡饭做好喽，出锅。哎呀，有点糊锅底了。兄弟们开饭喽，给兄弟们看看今天的鸡架泡饭又上升了一个新的高度啊，来，兄弟们先吃。来一口啊，来一口。嗯，哇，里面的味道好丰富啊。嗯，有那个甜面酱的味道，还有黄豆酱的味道，再吃起来还有辣椒酱的味道，老干妈的味道。嗯，哎呦，还有点甜甜的。嗯，整体闻上去是酱香味的，没错，酱香味的。嗯，黄豆酱的味道比较浓郁。鸡骨头，嗯，鸡骨头上的这个脆骨，嗯，还好我这个满口的牙齿比较坚硬，嗯，吃这些骨头一点都不费事，烫手啊。嗯，还是那么好吃，肯德基味儿。
感谢昨天的我没有啃得那么干净，还是可以啃下来一些肉的。看这一块肉，嘿嘿，香。这块肉不错。好像吃到了香蕉皮，好香啊，那香蕉皮跑哪儿去了？哎，香蕉皮都炖烂了。香蕉味儿好浓郁啊。哎，又发现一块香蕉皮。有点酸酸的，香蕉味还是在的。这个是鸡翅膀。鸡翅膀肉太少。小饮料，这大瓶的这个冰红茶真划算呀。已经喝了两天了，尝尝有没有变味儿。好凉啊。这个是那个鸡脖子的部分。没有肉了又发现一块香蕉皮。全剩下骨头了。美滋滋啊，兄弟们。